简易常见的融资方式主要有这几种。第一，term loan 就是定期贷款，适合你要买设备、装修、扩展业务，一次性拿一笔钱再分期还。第二 ，overdraft OD 这个适合现金流不稳定的生意，比如说 F&B、retail， 用多少就算多少，不用就不产生利息。第三 ，invoice financing 如果你有大客户，但他们付款慢，你就可以用应收账款来融资，就是先把现金掏出来，不用等60、90天。第四，政府担保计划，比如 CGC， 如果你没有足够的抵押品，那就让政府来帮你担保，银行就愿意批给你。第五，贸易融资 Trade Financing， 如果你有进出口的业务，这个可以帮你解决买货、备货的资金压力。资金用对了，钱会帮你生钱；用错了，钱就会帮你还利息。你还是不了解要用哪一个吗？让我知道你的行业，我会逐一帮你分析。